兄弟们，今天又到了2台全新的宝马1250ADV， 这2台车呢都是外省车友发过来找船长加装升级的。这一台车是从河南郑州发过来的，这1个月已经是第2台从河南郑州发过来的。这一台呢是从浙江的金华发过来的啊，还没有上牌。咱们现在就把2台车放下来。 最近车友都在扎堆买水鸟，生怕晚了之后就买不到了。这2台车呢，都是一个大满配。老规矩，车到了之后，我们还是要整车做一个检查，防止物流运输过程当中呢对车辆造成损伤。一切正常。